男人要是娶了一个好老婆，帮你把家庭琐事处理好，让男人无后顾之忧的打拼事业，甚至还可以在事业上对你有所帮助。这个女人是天生的旺夫命。属相牛，属相牛的女人勤劳踏实，她们做事情勤勤恳恳，做人本本分分，所以这样的女人一般命都非常不错。虽然年轻的时候比较辛苦，也受了不受罪，但好在她们家的丈夫大都事业有成，所以在金钱方面是完全不用担心的。而且属相牛的人旺夫运特别强，不仅能给丈夫提供事业上的帮助，还能帮他们的我生活打理得井井有条，而孩子在他们的教育下也能考上一个很好的学校，所以生肖牛还是很幸运的。属相龙，生肖属龙的人从小到大都有很好的命运，为父母带来很多财运，他们是天生的小福星，像摇钱树一样招财纳宝，福气深远，家人的好运越来越旺，生活越过越好，未来福禄寿全，过着好日子，一路旺到底，强悍。属相猴，属猴的人很少依赖别人，他们独立自强，很有想法，博学多才，命中有吉星庇护，谁惹不起，日子会越过越好。尤其是生肖猴女，天生就是富贵命，旺夫旺子旺全家，越过越好，有财运，未来蒸蒸日上，红红火火一辈子，享受人生，好运不断，大红大紫。家里有这几个生肖要好好珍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